来，我陪你。他背着我从桥上一路走回大殿。静儿，你知道我和殿下第一次见面是什么时候吗？静儿不知。还记得小时候第一次入宫，有您还有那些小公主们时常捉弄我，他们把我骗到假山处，害我摔伤了腿，我哭着喊着，就是没有人能够来救我。有你啊，有你啊，有人吗？当时天气很冷，我很害怕，只好把自己抱成一团，祈祷有人能够发现我。就在这时，殿下出现了。我陪你。他背着我从桥上一路走回大殿，趴在他背上的那一刻，我觉得好安心。从那时起，我心里便认定，殿下是我这辈子要嫁的男人。如今，我真的如愿以偿，嫁给了殿下。也许，这便是缘分吧。没错，梁帝和太子殿下就是上天注定的缘分。今生今世，定会白头偕老的。是啊，殿下说过，此生都不会负我，会待我很好。我又岂能胡思乱想呢？